位观众，大家好，我是麋鹿。麋鹿终于5万订阅喽，感谢各位朋友的支持。那麋鹿最近因为工作性质的转变呢，所以时间上变得有点难去做剪辑的动作啊，但是麋鹿还是会抓紧我的时间去做一下分配。那在直播的部分呢，也会慢慢的缩减一些时间因为毕竟还是要以现实工作为主，所以这边请大家见谅。那影片的部分，麋鹿还是会继续努力的，感谢大家的支持。再来，大家有没有发现麋鹿换了一个新发型就是这个发型超级赛亚人桃红。为什么要谈到这个发型呢？因为最近麋鹿发现罗巴斯他不停的在做小更新，将他的游戏细腻度、光影以及轮廓都变得比较漂亮。像我现在这个发型它会随着它的光线程度来展示它的头发的一个细腻度跟反光大家如果有发现，最近罗巴斯应该卖了很多更漂亮、比以前更漂亮的一些饰品那如果有喜欢的，可以自己去看看。我发现最近还出蛮多的然后再来回到我们这一次的重点。那我们上次看完了稀有果实所有的伤害排名之后呢，我们这一次要带大家来看的是传说级的果实的伤害排名。那传说级的果实总共分成10种。那10种的话呢，麋鹿把它分成2个部分，就是一种是不能觉醒的果实，一种是可以觉醒的果实这样我们才不会拉得太长。那我们首先要带大家来看的是爱果实。那这一颗在海贼王里面叫做迷恋果实果实使用者是波雅和考克这是女帝。好吃。果实方面呢，我们一样练到了熟练度6把，统计数呢水果2550。饰品方面一样佩戴深色外套，果实能力加15%，让它达成最高伤害的状态说到女帝部分，我们在动画里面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它会先迷住那些对它有反应的生物，然后之后会释放俘虏之剑，然后它就会变石化咯。这是麋鹿在看动漫里面印象最深刻的然后再来，我们来看它的技能。那技能的部分呢，它有 E、C、V 这3个技能是比较特殊的，就是它会具有魅惑的功能。那每个技能的魅惑时间会有一点差异，麋鹿也稍微统计了一下。那我们首先来看到了 E 技能。那 E 技能是俘虏之剑它会射出一个爱心拉出来然后射出去之后呢伤害是4530，那敌人身上呢会出现有爱心有看到吗？然后这个时间呢，大概是维持7秒的时间再来我们要看的是 X 技能。那 X 技能呢，它这一招属于有点没有距离感的什么叫没有距离感呢？就是你的滑鼠指标指到哪边它的技能就会在那边释放那我们放 X 技能按住它也是可以集气的然后指标只要指在这个 BOSS 的头上它就会在它的周围释放这个戒灵那伤害呢蛮高的5765那这一招呢，它的距离感就是你要在平面上一个距离基本上都是可以释放，而且非常远那我们走到远处一下好，那我们现在来到后面的山丘上。那现在麋鹿把我的指标放在王的大概头上的位置，那我们再释放一样 X 技能这时候你会看到这把剑会飞出去，哇，超级远的然后可以这边释放伤害一样5765所以距离上伤害是没有差别的。所以麋鹿之前都用这一招在打鲨鱼有看过麋鹿那一部影片就知道距离超级远的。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 C 技能。那 C 技能的部分呢，它有分长按跟短按。短按的话呢，大概是5秒钟的被魅惑时间，那长按的话呢是8秒钟的魅惑时间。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状况呢？那麋鹿来示范一下什么叫短按那我们先冲到网的旁边，短按。短按的话呢，5秒的魅惑时间，这个爱心会持续在身上5秒，伤害是4551好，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长按的部分按住释放。好，那伤害整个按住的话，魅惑时间会来到了8秒，那伤害会变成5488原来按住伤害还会上升大家有发现了吗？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 V 技能。那 V 技能这一招呢，是唯一一颗果实可以呈现出你罗巴斯好友里面的人物然后麋鹿为什么要拿这一把罐头呢？这一把罐头就是你的好友出来之后，他会持续的拿这一把剑。那这一把剑大家都知道它的特点是什么？就是攻速快所以你的好友出来的时候，拿着这把剑攻速是非常快的。然后它是不吃任何的统计数量就是你的统计数是1，但是你的好友还是会有攻击的伤害然后再来这一招要释放的时候呢，它也是会有魅惑的功能。那时间呢长达8秒。那我们在攻击的时候一样，我们可以先跳起来然后可以射出一个爱心，跟那个E技能还蛮像的。那射出去的时候呢，它就会维持8秒的时间那你的好友就会冲出去疯狂的打。那这位好友是谁呢？太快了，来不及了，看不清楚。那伤害也是非常高那这一招呢，也是可以用来锻炼我们的剑技就是我们的武器的熟练度那如果你是比较没空的话，你可以拿着你的武器然后站在那边，那召唤你这一个好友，他会帮你打怪。那打死之后呢，你的剑的熟练度就会提升
知道这个人，你就可以利用你闲暇之余挂在那边，然后去叫你的好友去帮你打怪，这样也行哦。那魅惑的能力呢？大家一定很好奇，打中了会有什么反应？前面麋鹿提到了 ECV 3个技能，打到的时候都会有魅惑的功能。那魅惑的功能呢，它就是可以减少约30%的伤害只要它持续击中这个状态，它对你的伤害就会减少30%，整个画面会出现粉红色的爱心会有一点扭曲的状态哦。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特效是什么状态。我用我儿子的账号现在来呈现一下哦。反击技能。我整个画面都是爱心然后一直蹦蹦蹦蹦跳哇，这个特效还蛮适合情人节的哦，大家在 Roblox 里面互射。最后我们带大家来看的是 F 技能。那 F 技能这一招呢是飞行的技能，那我们可以把我们的好友载起来哦。我们试着载我儿子，那记得一定要加盟才会有哦，按 F，那就会在你的后面了。那这是好友的部分，那我们也可以去载我们可以攻击的敌人哦。我们去载敌人试试看。好，我们现在试着来载后面这只鸡头小鸡头，那我们就靠近它。按 F， 你看，他就把敌人载起来喽，他就坐在我的后面好恐怖的，一直盯着我的后脑勺这么恐怖哦。所以你可以把敌方非朋友的也可以载起来玩哦，但是它飞到一定的距离的时候呢，它就会回到原来的地点哦。那这个就是 F 技能的载能的功能。那 F 技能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呢，它是所有的果实唯一一颗可以在一边飞行的时候呢，一边攻击的果实。那之前麋鹿的这一颗果实的介绍那边有讲过它可以飞在空中，所以我们可以去打鲨鱼王，飞高一点。那它的 X 技能刚好是远距离的哦。所有的技能都是可以在坐骑上释放的哦。专 E 技能X 技能C 技能V 技能。以上是爱果实的最高伤害的展示。我们再看下一颗果实喽 ，Go！ 接下来带大家来看的是音乐果实。那这颗果实呢，是在去年的利维坦更新的时候出的一颗果实哦。那这一颗原本出来的时候，麋鹿以为果实使用者应该是阿普结果不是，应该是另外一位剧场版的角色，她叫美音。那这个美音是红发杰克的女儿，她所吃的果实是歌唱果实，可以利用歌唱的能力来操控人昏迷，然后进入她的梦境反而在梦境中达到任何的事情哦。那这一颗果实呢，能力也蛮符合美音这个能力的因为它是属于要聚集一些能量之后将能力辅助在其他玩家身上哦。最经典的一幕就是他在动画里面开演唱会，那个是让麋鹿为之一震撼因为剧场版可以做到这种阶段，不知道大家。是音乐果实一样，熟练度600。那我们首先来看它的 E 技能伤害。E 技能伤害呢，它必须要分3次，也就是要连续按3下哦。那伤害是来到了5218。那它按3下的声音都不一样哦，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听？然后再来我们看它的 X 技能。是一个大号的声音，然后轰出去之后呢，伤害是4015哦。我们再来看它的 C 技能。C 技能是一颗光球在上面，像我们 KTV 在唱歌那个，那伤害来到5469哦。再来看的是 V 技能，那 V 技能这一招跟那个吉他的大招还蛮像的哦，冲过去放。哇前段才有伤害后段只是一个特效，音乐的特效伤害来到6083哦，伤害蛮高的哦。最后我们来看 F 技能，那 F 技能这是一个飞翔技，也是一个集气的技能为什么说集气呢？因为你看音乐果实的上方这边有一个 Tempo。Tempo Meter 它的那个可以集气，那 E 叉 C 这边一边使用它都会集气，但是没有像 F 技能这么好。那我们来释放一下 F 技能持续按住。那你在冲刺的同时，一边摇晃的同时呢，它就会集气当它到满点的时候，它就变成金光哦。那这个金光有什么功能呢？这个金光呢，只要是有跟你加盟的朋友们跟你在旁边的话，它可以减少25%的伤害。刚刚这个护盾就是25%的伤害减伤。那会增加50%的速度，也就是会跑更快哦。音乐果实的使用者只要在这个 Tempo 气全部集满之后呢，集满之后你再去攻击伤害会有大大的提升。那动画呢，有时候都会变不一样哦。那我们先来看一下 E 技能，那伤害到达5740哦。X 技能变成了4416。再来我们看 C 技能，C 技能的伤害来到了6083哦。最后我们看 V 技能，哇 ，V 技能的伤害来到了8109哦，超高的哦。那这个攻击伤害呢是不会加在我们的友军身上的哦，这个要知道，友军只会减伤25%，跟增加50%的速度，
以上是音乐果实的最高伤害展示，看下一颗果实喽 ，Go！ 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果实是门果实。那门果这颗果实呢，是目前 BF 里面 PVP 最常用的果实。果实使用者是布鲁诺。那布鲁诺在动漫里面呢，第一次出现使用门果的招式，跟鲁夫对打的时候是在司法岛的时候哦。ドアドアの実のドア人間回転ドア。好，这个果实，你以为麋鹿会吃吗？不好意思哦，麋鹿有永久果实，所以我们不吃，我们直接切换。好，切换成门果了。那因为这个果实比较具有价值性，所以麋鹿把它收起来喽，没有吃喽。好，门果实的果实熟练度一样，麋鹿练到了600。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门果的技能。那第一个技能呢是 M1 技能，也就是滑鼠左键。那它是属于一个冲刺跳跃的技能。那这一招通常我们用在赶路上，还有在 combo 的时候啦，释放完后马上冲到对方面前，去接下一个 combo 的技能哦。那这一招呢是没有伤害的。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逆技能。那逆技能这一招呢，它是属于 PVP 中我们拿来做起手式的。那它可以固定住敌人，然后再来接我们接下来的技能哦。那我们来看一下逆技能的伤害如何吧。冲刺之后把它抓起来，伤害是3706，伤害没有很高，因为它毕竟是来控制敌人的技能哦。再来我们要看的是 X 技能，那 X 技能这一招呢是属于一个隐身技，那它大概会有隐身3秒时间，就是布鲁诺在动漫中把门打开又进去又出来那个动作。那在 BF 里面呢它是有伤害的哦。那我们首先来看它的 X 技能，它要晋升一下，进去，再出来的时候还会1次伤害哦。那2次伤害呢，各是1441，总共加起来是2882哦。那这一颗果实进去的时候呢，你会呈现对方是忽必的状态，然后你是无敌的状态，所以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使用其他的技能来进行 combo 咯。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 C 技能，那 C 技能这一招呢是没有伤害的，那是属于我们的传送点相信大家应该都蛮熟悉的，所以这边就不介绍，因为没有伤害哦。那我们再来看的是 V 技能，那 V 技能这一招呢是要把对方吸进一个异空间里面。那这一招呢，我们最常用的是在功夫里面遇到大量的外挂的时候。我们就把它全部抓进去哦。那要怎么抓进去呢？那我们就冲过去敌人的正前方，使用 V 技能，就把它吸进去了。那伤害高达8648，超级高的。好了，怎么出去呢？那上面有一个洞，跳出去它就可以出去这个空间了。那果实释放者呢？在这个空间里面你是会不断的消耗你的能量的，它会不断的回增加减少增加减少。那你要出去只要按 P 就可以再出去哦。那这一招呢，我们在抓外挂的时候，抓到之后就直接在里面给它 GG 哦，这样就可以拿到赏金了。所以外面如果有很多外挂的话，大概就可以用这一招来把它捕捉下来，再用其他的大招把它击杀就可以了。另外要提到的一点就是这一招门果的大招呢，我们也可以利用在海上世界就是很多小朋友我们在找隐藏岛的时候都会找不到，然后都会遇到大鲨鱼就被碾过去了都会跟麋鹿说麋鹿我都刷不到隐藏岛，因为我被大鲨鱼打死。那麋鹿之前在另外一部影片也有教我们要使用门果的大招。这一招使用之后呢，把鲨鱼吸进去，再出来，鲨鱼就会不见哦。这是比较特殊的用法哦。那记得不要把你的船吸进去哦，不然就不见了哦。好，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 F 技能。那 F 技能呢，这个麋鹿是最常用的是用在赶路。第一个用法是这样子，我们通常会搭配我们的 M1 技能，然后再用 F 技能，它会跳跃，它会跳跃大概一段距离。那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在找果实的时候去做冲刺的动作。那在打怪方面呢，我们冲过去敌方之后呢，我们可以按 F 技能，它就会2个重叠。那这个门如果重叠的好的话呢，它是可以无限循环的，因为它是会有伤害的哦。那我们再来试一次，把它放在网的这边，你看它触碰到门之后呢，它的伤害是2059哦。那如果你可以将门上下堆叠的话，比如像这样子，2个上下堆叠，有没有？你就一直重复，一直出来。那2059呢，就一直重复了。所以我们要做上下堆叠的时候，记得是向下看，再释放技能。那如果在 PVP 的情况下呢，你的角度调得好的话呢，我们可以接一下起手式，再放这一个技能，这样子如果堆叠起来的伤害呢是很可观的哦。那就看大家的能力了，因为这一招是必须要锻炼的哦。好，以上是门果实的最高伤害的技能展示。那我们再来看下一个果实喽 ，Go！接下来要看的果实是疼痛果实。那疼痛果实呢，它是在版本20之后有做重做，原本叫做爪子果实。那在动漫里面呢，果实使用者是巴索罗缪大雄。那这一颗叫做肉球果实。最经典的一幕就是他们在恐怖三维帆船战斗的时候，他把鲁夫身上的痛苦的成分整个抽取出来，然后传递给索隆，让他承受哦。好，吃
疼痛果实麋鹿一样练到了果实熟练度600。那这一颗果实的特点就是它的技能啊，所有的技能都具备了远距离的能力哦，意思是可以打得非常的远，还可以击中目标哦。那我们等一下再来试给大家看。那我们来看它的 E 技能，伤害是3294。我们再来看它的 X 技能，你跳起来打会比较清楚一点哦。发出了非常多的熊掌哦，伤害是5765。那它的身上还有熊掌残留还有一个特效还不错的哦。再来看它的 C 技能，那 C 技能一样跳起来释放，哇，一个超大的熊掌出现了，伤害是4221啊，然后把敌人喷飞了。接着我们看的是 V 技能，那 V 技能这一招呢非常特殊的是，它具有我们那种暴龙的流血的避虫伤害，然后呢，它还可以让敌方整个视线致盲，然后变得黑暗哦，大概有7秒钟的时间哦。那我们首先来看它的伤害哦 ，V 技能，一个熊掌红色的哦，喷出去了哦，还在跳哦。哇，伤害跳到了6397哦。那这个红色的熊掌啊，就像是鲁夫身上喷出来那个痛苦的效果一样哦。然后再来，我们要看它的是它的特效，比如来用我儿子的角色来攻击一下哦。儿子从侧边攻击麋鹿，哇，整个视线都变黑了，我看不到啊，完全看不到啊。哇，超级黑的，哇，这个特效还蛮适合拿来 PVP 让敌人突然慌张，什么都看不到，而且它的时间长达7秒钟哦，可以非常的妥善运用其他的 combo 技能来把敌人消灭掉哦。再来，我们看它的 F 技能，那 F 技能呢，这个稍微有一个距离感哦，来往前的感觉，然后把 F 技能释放出来。它是一个往前冲的技能，然后会有身上会出现熊掌的图案，那这个非常像鲁夫他们在香波地群岛啊被大熊整个拍飞啊，那个熊掌在飞的过程那种造型哦。好，接下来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疼痛果实的所有技能的距离到底可以打多远吧。Go！ 好，我们现在来到了豪宅的正门口，那这时候你会看到我儿子的角色在对面，我们看一下，让大家看一下有名称哦，可以在那边哦。好，在这个距离，那我们这条线啊到我儿子那个距离大概是200步的距离，那这时候要用疼痛果实的 E 技能。我们从这边打出去，快打到喽！击中了，所以代表疼痛果实的距离是超过其他的哦，非常的远哦。E 技能这样就打得到喽。那我们看一下 X 技能，飞过去喽！击中了一样击中了哦。我们再来看的是 C 技能一样瞄准我儿子的角色，看能不能击中哦。发射！C 技能的距离好像比较短一点点哦，是打不到的哦。好，我们再来看的是 V 技能。红色熊掌飞过去喽，这能不能打中呢？打不中，所以结论是疼痛果实的距离最远的就是 E 跟 X。那这个距离的东西呢，麋鹿有空再来专门做一集为大家测试一下有什么是 BF 里面最远的东西哦。那以上就是疼痛果实的最高伤害展示。那我们接下来看下一颗果实喽。Go！ 我们要看的果实是暴风雪果实。那这颗果实呢，在海贼王动漫里面呢叫雪果实。那果实能力使用者叫莫内。那莫内呢，她是砂糖的姐姐，也是多弗朗明哥干部的其中一员。那她最经典的一幕呢，就是她在庞克哈萨特中出现，然后被索隆一刀2断的那一个画面哦，这个是觉得最酷的一幕因为他直接把它砍成2半啦。那我们把这个果实吃下去喽，吃。暴风雪果实呢，麋鹿一样练到了熟练度600，最高伤害。那暴风雪果实呢，它也是一个元素化果实。我现在用我儿子的人物来元素化。它元素化的时候呢，身上会出现雪花的标志哦。首先我们要来看暴风雪果实的 E 技能。那 E 技能第一招呢，它分为了短按跟长按。那短按的部分呢，只要按一下。那发2发手里剑出去呢，伤害是3706。那再来长按的部分呢，那我们必须要稍微倾斜一点，跳高一点，按住。这时候按住的时候的话，它画面会出现雪花的效果哦，还蛮好看的哦。然后再来，它手上会出现了6发手里剑，然后我们侧边打过去，伤害是4859。那如果这时候你可以打到3发的话，伤害会高达5000多哦。那我们就先记它的4859的伤害喽。好，我们再来要看的是 X 技能，X 技能我们要靠近一点，按住一样会有手里剑放在后面哦，一样会有雪花的效果。我们把王卷出去了。它被卷到之后就会飞起来，飞超高的，这个算是另类的控制吧。那伤害是4942哦。再来我们看的是 C 技能，那 C 技能的部分呢，一样按住，出现很多类似像是雪花的标志，跟手里剑一样哦。那你按住的话会变成有叮叮当的效果。圣诞节到了吗？
圣诞老公在哪里？好，没有，我们从他头上发过去吧。他就是圣诞老公公吗？发射！哇，打出去会有暴风雪往下吹的效果，像在下雨瀑那样子哦。伤害是3706。再来是 V 技能，那 V 技能这一招呢，好，范围是超级广的哦。好，然后它是果实里面数一数二伤害声是比较高的。那我们来放一下 V 技能，示范。哇，你看，哇，它一直打，哦，这个持续时间很久啊。哦，伤害来到了12064。那这一招呢，我们在打地位胆也是非常讨厌的，因为它会造成大量的化合，啊，它会持续让敌人再更晕眩，这个时间伤害也高啊，晕眩也高啊，这时候你会趁机做一些 combo 的动作。最后呢是 F 技能，那 F 技能呢，这是一个飞翔技能，它可以飞起来，会有很多雪花的造型哦。然后这时候呢，如果你可以去靠近敌方的话，可以卷它一下，伤害是1235。那如果你可以持续卷动它的话呢，它的伤害就会一直持续哦。新手如果有这样前期就抽到了暴风雪果实，其实你可以这样子去练等，也是很不错的选择哦。那以上是暴风雪果实的最高伤害展示啊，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的排名喽。再来我们要看的是不能觉醒的传说果实总伤害排名。那第一名是我们的暴风雪果实哦，因为它的一招 V 技能就高达了12000多啊。然后第二名是音乐果实，它的伤害啊，居然排到了第2名哦。门果呢，它是比较特殊的，因为它是比较属于我们的 combo 技能的。好，那你说它的伤害低吗？可是你操作的好的话，搭配其他武器是来的比较高的哦。那因为我们这一次是果实的技能伤害排名，所以它就没有办法排到第1名哦。不然以实际 PVP 它应该是第1的哦。以上是这一次的不能觉醒的传说果实的伤害排名。下一次我们要来看可以觉醒的果实的伤害排名哦。我是麋鹿，我们下部影片见喽，拜拜。拜拜。